Hello, friends！ 大家好，嗨，一起拍手吧 ！Hello, hello, hello， 朋友真好，我们非常欢迎你能够来到。I am Dora， 跟朋友在一起，我们来这里帮鸟儿做安全的家。你喜欢鸟儿吗？我们也是。对，谁不喜欢鸟儿，对吧？ Emma 真的非常喜欢鸟儿，所以我们今天要让这里成为鸟儿们最喜欢来的地方，让这里成为鸟儿们离家后的第二个家。在城市里